由八峰传媒出品，香港导演朱瑞斌、陈伟涛联合执导，台湾名编剧方美人执笔创作，当红演员蒋毅、刘廷宇、徐申东、陆玉玲等小鲜肉主演，高雄汤镇业、梁家人、徐少强等武林江湖 CEO 联合出演的玄幻武侠激情偶像剧《仙侠剑》即将于7月18日登陆央视八套黄金档。该剧讲述了风云动荡、政协分立的江湖背景下，侠女何玉凤、刘廷宇是与少侠宋商秋、蒋毅是携手闯荡天涯、除暴安良的故事。剧情简介：13妹名为何玉凤，何季之女，季羡堂之子，看中何玉凤美貌，提亲遭拒后，季羡堂想方设法诬陷何季，让何季被判入狱，在监牢中郁郁寡欢，一命呜呼。母亲带着何玉凤寄居在老英雄邓九公的青云山庄之中，一心想替父亲平反的何玉凤开始苦练武艺。邓九公特地赠他一把仙侠剑及剑谱，玉凤不负邓九公期望，久而久之成了一位报恩良、嫉恶如仇、智勇双全的女英雄。自此，何玉凤有了江湖绰号“十三妹”。第一次，何玉凤从劫财劫色的葛僧手中解救出了携带重金的书生安济和漂泊异乡的张金凤，三人结下不解之缘。一番纠葛，十三妹看破红尘，成全了安济与张金凤，从此浪迹天涯，不但替自己父亲平反，还成为百姓心目中替天行道、扬善除恶的侠女。主要角色：何玉凤，刘廷宇是智勇双全，喜爱宋生秋。宋生秋、蒋毅是性情中人，与何玉凤是青梅竹马。欧阳轩、陆玉玲是欧阳修罗之子。常熙、陈威灿是外号追风剑，风流倜傥。花梦影、徐申东是悬壶济世的医女。蓝中远、汤镇业是邓九公、周明曾氏、邓柔柔、李四贝氏、欧阳修罗、高雄氏、边上、梁家人氏。仙侠剑重现江湖，掀起武林腥风血雨，全剧围绕仙侠剑与剑谱展开，讲述江湖政协两派为夺取仙侠剑与剑谱而齐将矛头指向神剑门后人宋生秋、蒋毅氏，从而与武林引发了一场激烈的抢杀掠夺。闯荡江湖过程中，宋生秋意外与青梅竹马的心上人何玉凤、刘廷宇氏重逢，二人携手除暴安良，平定武林动乱，终隐退江湖成神仙眷侣。该剧情节设置环环相扣，巧妙入微，将个人情仇与江湖恩怨完美结合，江湖风强劲，武侠味二足，小鲜肉老戏骨齐上阵，同台飙戏阵容强大。仙侠剑不仅汇集蒋毅、刘廷宇、徐申东、陆玉玲等新生代当红小生花旦，更有高雄汤镇业、梁家人、徐少强等武林江湖 CEO 亲力加盟，新鲜血液的加入体现该剧对侠义精神的传承，同时邀请实力和声誉兼备的老牌明星加盟，奠定该剧分量。群星闪耀飙演技，众主创齐心协力开创新江湖，纯中国元素武侠剧，开创新式武侠剧先河。仙侠剑为拉风传媒历时5年所磨一剑，在当前国内电视剧作品分封趋势下，拉风传媒坚持以打造独特原创类型主旨，决心再向中国经典武侠著作致敬的基础上，及各家之诚打造一部纯中国元素武侠电视剧。此次仙侠剑横空出世，必将开创新式武侠剧之先河，也有望成为来日中国武侠剧中难以超越之经典。